贪财之辈，把宝图交出来！贼喊捉贼，宝图现在就在你们手里、呃呃呃呃呃呃。各位少侠，各位少侠，不要动手，啊，有话好好说。哦、呃，抱歉抱歉，呃，少侠怎么这身打扮？赶时间，线索呢？这是什么线索？ 宝图在哪宝图在那儿？快把宝图交出来！什么宝图啊？长安一百零八坊，属你耳朵最灵光。再不老实，我就把他们放进来了。知道规矩。 五洲震荡，三界风起云涌，你就归降吧！师父！啊！十方无敌，看招！徒儿，快来救为师！什么人？狮驼岭首席弟子。你穿成这样，谁认识你？师父<吧>。哎，徒儿，你怎么如此打扮？我接到任务。 第一时间就赶过来了。什么时候了？你们还给我加长？我怎么感觉好像有埋伏？ 为防不测，我们还是叫上师傅同行吧。师傅，师傅，师傅。好吧，师傅护着你们。师傅，您为何这身打扮？收到组队，不就第一时间赶过来了吗？哼哼哼！此山是我开。 他废话了！哼，好巧啊！快把宝物交出来！黑丝黑呀，我上